人生若只是初见，唯有小笑永不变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笑哥哥。呵呵，新赛季第一把知名网友呀，昨天已经飞到4阶了，开始进入煎熬的过程了。之前不是说过有些厌烦了吗？本来想玩死神大人的呀，但是队友选了，我就找回他了。其实就是想稳一稳嘛，呵呵。那可不，这个点位的召回概率高达86.24%，这么精准吗？那当然了，瞎说的。我就知道，没来。不对呀，那我先修吧。哎，我没错吧？召回的概率就是这么高。没看到人呀，应该走了吧？哇，你咋翻窗呀？我走到窗这边情不自禁呀。哦吼，过来了。我又走到什么奇怪的地方来了？感觉要出事了，交个香水先。又吃刀了。没事，送一刀问题不大，1分钟起步。看你怎么处理吧。先转到小木屋呀。看从哪个位置过来。分窗的话，我们就直接砸板走人了。居然是封窗哎！注意别被闪现一刀就好了。拉锯过来，以防万一，轻轻几喷一下再说。看清他的位置再回缩，不然过去就吃刀了。这就比较真实了。到四合院直接放板不解释，就这么跟着绕。没拉锯的时候跟入头是没两样的呀。你这么说，小手指抽起火箭筒就是一下。虽然的确如此。翻板加速再拉开。哎，我听到了一声闪现的音效，撞墙了。没看到黄光啊！我已经经历过很多次这样的场景了。我感觉还是别相信音效啊，眼见为实啊。这边卡位反绕一下，他的拉锯冷却完了，这瓶香水就留着躲一手拉锯。来了，看清楚再回溯。有的心机小手可是断锯等你回来的呀。砸板阻断再转点，往右走骗个收刀，靠板虚晃。他走右边直接砸板，然后，哎，果然没用闪现啊！那之前的闪现音效只是选取落地点吧，并没有放出来。你这亏要吃几次才会记得呀？讲道理应该开完3台机了。机械师双修，佣兵的太慢一点，所以差不多了。哎，机械师一救，有搏命能救下来就行吧。虚晃，打椅子了，完美呀！直接翻板转工厂。小特，被恐惧了，刚夸完呀，赶紧补机子去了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最后一台机了，甚至发信号了，2名队友倒地，我需下机，满状态限制救燃。不出意外的话，这把是不可能输的。你早开始拿起来了。横跨一张地图呀，最边上这台机子，小手来了，等一下先。好的，他被限制勾引走了，我们直接过来压机。我的天，差一点就开了，这才算是完美压机了。机械师被拉倒地，直接点开。小特还是被追到了，那先离开大门躲一下。听传送已经注意大门的红光。果然来了。OK， 可以回来开门了。小丑没有一刀斩，先只往大门这边溜，我再过去扛一刀就能走了。恐惧了。这就佣兵半血没搏命，我也没香水了。保险起见，还是走吧。果然还是不能毒奶啊。